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空调小哥。今天我们到一个厂里来修空调，这个空调自己装的，又是房主自己装的，然后管子憋掉了，叫我们来修。你看，为了省这个一小部分钱，大价钱都花了。马上胡师傅在上面检查，带大家看一下啊。来，几个地方憋掉了？麻花，一个，你看这个管子来个特写，一个变成麻花了，一个憋住了，这个还不太好处理的，必须要像胡师傅这种技术比较精湛的才能搞定它。胡师傅，你准备怎么搞定它？哦，你准备把它焊接一下。那它这个氟利昂还有没有了？应该还有，那氟利昂应该没有。马上看一下啊。这个胡师傅用扳手把这个加热口下掉，看一下它这个氟利昂还有没有。要是没有了的话，就直接下管子；要是有的话，我们还是尽量把它收起来。哎，行不行啊你？我那个怪，你不能用手啊！你不怼动力，哎呀呀！你不怼动厉害的很。今天没有干劲？我看你好，有啊，马上开机啊！马上我来进去把这个机器打开，把它那个制冷剂能收多少是多少。制冷剂应该没漏啊。就是这一台海尔，外机蛮大的。现在已经打开了，这个收制冷剂一定要打到制冷模式啊，必须要制冷。现在外机启动了，胡师傅马上把这个制冷剂收起来。你收啊，你这摸管子干什么玩意？我们这个收完制冷剂以后，一定要把空调这个插座拔掉啊！我现在马上把它拔掉它。修任何空调都是，不管你是修什么空调，只要你在维修状态下，一定要把电拔掉啊！我们玩笑归玩笑，对吧？知道小哥喜欢开玩笑。马上我们胡师傅把这个管子，把它两个憋的地方给它掐掉它，然后两个对接把它焊起来。这个刚才我们看了一下，它这个这个内机应该是没有动的，它这个外机以前装这里的，然后不知道为什么，然后被移到这里来了。为了盖房子嘛。为了盖房子。来抽烟啊，哥们儿。胡师傅准备哪天这个，等他快退休的时候，胡师傅准备给小哥打造一个纯铜的烟斗。纯紫铜的。哎，纯紫铜的。现在就给你打造了一个。扯犊子你一天的。这个不行，这个造型是不太行的，知道吧？你看它。可以。别死。上面那个不像的很。像个头，像个毛，像。网友作证啊，胡师傅讲了，以后要给小哥打造一款纯铜的烟斗。哎，小哥以后要使用纯铜的烟斗，成本较高。胡师傅以前还吹牛逼，他讲他要用纯铜的打造一副床，他还要制冷制热嘞，他也不怕得风湿，还制冷制热呢。胡师傅，你不回头讲两句？这10几20万粉丝，你不回答一下？开玩笑，我打那个紫藤可以制热，也制暖。你制暖个毛！你制暖，等会儿他妈的睡得烫死你！冬暖夏凉啊，冬暖夏凉。到时候你腰得风湿。到时先打款定金啊！打款定。啊，胡师傅以后要申请专利，打造纯铜的床啊！大家有需要的可以定制啊。10秒钟。小狗在秀它的毛腿。有你个鬼！干什么？蚊子太多，赶紧抹个风油精杀蚊。哦，有，哎呀！小个练家子，看腿都没直，还练家子，有本事把它跳上去。OK。这个胡师傅马上要开始焊接，哎，先调个火啊。
它就一根管子憋掉了，就没有效果。慢一点，不着急啊。这个叫什么？焊接技术哪家强？不用到山东找蓝翔，找胡师傅就行啊。OK， 看这胡师傅焊的管子真是完美。哎，你焊的这些个就像一个美女，前凸后翘还丰满，就是胡师傅有点虚，扛不住了。你们知道为什么胡师傅不穿工作服吗？胡师傅最近有点飘，知道吧？胡师傅现在涨粉快，他飘了，天天工作服都想不起来。这个接头焊接完以后，不要立马用这个潮湿的抹布去碰它啊，最好是让它四周先稍微冷却一下，哎，等个2-3分钟再把它。如果是你刚焊接好，然后上面毛巾上面水太多的话，你弄上去这个管子容易那个开炸，哎，就像你开裂，就像你这个有的时候裤子穿太紧，对吧？往下一蹲，你就听见呲啦一下子，可能你就要回家换裤子了，是不是啊，胡师傅？还搓个澡，还搓个澡，啊，胡师傅18般武艺样样精通。你看，哎呀，这手法，我这个搓澡喽！你别花里胡哨的，你整的像小哥就实在不会搓澡。小哥对这个地方还是情有独钟的。小哥拍的第一个网络视频就是在这个地方拍的。哎，那会儿是就1楼，现在它盖成了3楼，发展的真快。我们现在管子焊好了以后啊，然后像这个是定频22制冷机的，哎，就像普通机那样正常排个空，知道吧？就是把这个粗管子把它打开松一点，然后我们把这个制冷剂打开，然后把这个粗的它就会有气出来，然后再把这个粗的把它接紧，哎，就像正常装那个定频22制冷机一样排个空，知道吧？这个机器虽然不是我们帮它移的，但是这个管子这个保温这个扎带坏掉了，还是帮它包扎一下的啊。我师傅还是一个比较有责任心的啊，不是那个花里胡哨的人，该做的事还是要做啊，玩笑归玩笑。这台空调海尔我们搞定了，然后还有一台要装，但是老板还没回来，我们要等老板。行吧，然后这个就是管子憋掉了，但是它制冷剂没有泄漏，哎，这一点还是比较好的，我们帮它收起来。小哥还是不建议大家自己动手移空调啊，不管你是懂一点还是不懂一点，我不建议大家操作啊。首先是安全问题，一个是安全问题，还有一个就是你自己处理的好还行，处理的不好的话，你到时候还要花第2遍钱，知道吧？我们现在进来试试效果，要效果好的话就不用给它加氟利昂了，如果效果实在不行的话就要添加一些。那我们先稍等一会儿。这个空调我们刚才试了有5分钟了，效果不错。然后给大家提醒一下，如果你不是专业人士的话，小哥不建议你们自己动手修空调或者是移空调，因为毕竟你们不是专业人士，哎。安全还是要排在第一位。我们玩笑的时候归玩笑，还是安全第一，不要为了省那个100、200的，出了事情就不太好了，对吧？家人平安才是最关键的。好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吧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帮我点个关注，然后我们下一期见吧，拜拜。